今天来开箱戴瓦15公升 Coolline 巴法3S1500这一款15公升的冰箱。戴瓦本身就是做钓鱼的用品，可是基本上像户外活动、露营啊这些都可以使用。它之前本身已经有一个10.5的，不过稍微有一点不足啦，鱼稍微多一点就放不下了，因为还是要考虑到说你要放的饮料啊，最重要的是冰块，冰块一定要够，才能够维持一定的冷度。那改造的第一部分其实没有想太多，因为本身现在路亚钓的没有在钓路亚啦，然后就是都是玩前打嘛，那前打的东西其实很简单很多，没需要太多的配件，所以要改顶多就是会在这边再多一个，大概一个 pocket 吧，一个小塑胶的口袋还是什么，可以插个鱼夹啊，钳子啊这样子，大概也就够了。然后这是主要就是还有再加一个就是寿山郎的这个架子。那其实一直在挣扎说，应该就是说，这边这个部分的设计是我当初买冰桶的时候没有特别去想到，所以如果说寿山郎放在这边，会导致说就是有一点卡。当然这个就是插这寿山郎的这个杆子这部分是 OK， 可是这个部分另外这个孔会被这个部分挡到。那我是觉得我还是很想利用这个孔啦，虽然说听说在日本那边是有这个孔是用来插一个雨伞的，可台湾这边没有卖。那所以anyway 我是还想利用那个孔，所以我就把它决定装在侧面。那侧面的部分其实大概干扰到的是大概这个位置，这样打开是还 OK。这是插上寿山郎之后的样子，然后可以看到这边没有挡到，所以是可以开的。OK， 可是插在这边有一个缺点，就是会有一边没有办法开，比如说这边它后面会被挡到，后面只能开到这样子。那所以我是打算从这个方向来做拿取里面的东西。OK， 网络上有很多就是用大创的卫浴用品还是厨房用品来做改造。那这是 Costco 卖的冰淇淋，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很好吃一款冰淇淋。然后放进去刚好可以放，那虽然它是有点大，不过因为它这是软壳，所以放进去之后稍微压一下 ，OK， 既然还可以卡得住，那可以做活饵的内桶啦，不过因为我这一款不适合，因为它没有活饵的打气孔，那所以除非你要把你的活饵放在里面，那是可以的。那类似像这样子，只要找到合适的家里面有用的容器，其实都 OK。我觉得这样子是非常环保啦，然后其实也实用也好玩。然后再回去看到看到寿山郎，其实这个可以收进去，刚好这款是可以收进去的，对，盖起来也是没有问题。